Hello， 大家好。看到我身后这栋白色建筑，看起来像是白色缎带一层一层往上叠。这就是今天我们要介绍的第一个景点——纽约市非常著名的博物馆之一——古根汉博物馆。这栋建筑物在第二次世界大战末期开始筹划，但是一直到1956年才开始动工，直到1959年才完成。内部螺旋的构造，又浅又无窗的设计，虽然靠着中央的大型天窗引进自然光，但是要展示挂在墙上的艺术品，还是需要大量的人工光线补足。这是某部分人对这个博物馆的评价。但是这个地方展示过很多早期现代派艺术家的作品，也是来纽约不可错过的经典。里面可以看到毕卡索的画作，地理位置也很好，在曼哈顿东侧5大道上，介于88到89街，对面就是中央公园。很可惜，台中市本来有计划建造古根汉分馆，但是没有建成，否则台中也会有一个国际级的博物馆和地标。那我们到里面看看。我现在在开车，地点是位于公园大道，开车的方向是在公园大道上由北向南，朝着中央车站的方向开过去。往前看的方向，看到了中央车站与58层的大都会人寿保险大楼，矗立在公园大道的正中央，形成了一个巨大的路冲。真的很怀疑当初建路建楼到底是如何规划。我想这特殊的景观应该可以排上全球10大路冲。沿途经过的华尔道夫饭店，这栋饭店是纽约经典饭店，也是许多国家元首来纽约指定入住酒店。在2015年由中国安邦保险集团购入，也许有机会在下一个电影介绍这个酒店。我们现在到的45街与公园大道的红绿灯，往上看去就是这栋路冲大楼。那么，公园大道如何穿过中央车站和大都会大楼呢？其实是沿着大楼两边绕过去。我们现在绕着大楼开过去。
前面看到的是中央车站的正面，那我们现在从这一边再开过去看看。随着我的镜头看到的就是在中央车站前的公园大道，威尔史密斯追逐外星人的片段。中央车站绝对也是一个纽约电影的重要景点，我们下次还有机会带你们到里面逛逛。Exactly are you with? FBI? NSA? I'm part of the Bureau of Licenses. Ever. That guy's definitely an alien. You don't like it? You can kiss my furry little butt. You busy, Frank? Sorry, Kay, can't talk right now. My flight's leaving. Wow! Get your paws off! Call the pound. We got a stray. The dog about the belt. Rosenberg said something about a galaxy on Orion's belt. What's he talking about, Frank? Beats me. Beats you. I can't help. Ventriloquist that. Oh, the galaxy is The only here! comfort I can offer is my promise that tomorrow morning you won't remember a thing. Yeah, well, that's not exactly some shit you just forget. You ever see one of these, son? 我现在在 Ultra 与 Broome 的交口，以前属于小意大利的范围，但是现在是出国区一部分。在我身后的这栋大楼转角，就是电影里面当铺的所在。目前是一家服饰店 Scotch and Soda。这栋大楼是建于1901年，将近120年的大楼。这附近也有很多餐厅、服饰艺品店。近几年来，很多的高端品牌都渐渐移到这个区域。大楼虽然很旧，但是可以看出很多建筑细节。Netflix 在2年前所拍摄的《The Irishman》也曾利用同样一个地点及附近打造了小意大利的街景。如果来纽约，苏活区当然是必来的地方。在我收集的资料里面，这家电影场景的钥匙店离我们刚才介绍的当铺应该在同一条街上，但是我找来找去都找不到这个地方。有一个地标电影里面有出现，就是这家 John Mill Uniforms 这家制服店，这是一家卖各式制服的店。电影里面看到制服店招牌红色圈起来的地方，过来3家店铺后的一个小摊位就是。那么合理的推断就是，我的视频里面在 Great Beer 餐厅右边的那个小门，应该就是钥匙店，所以是剧组设置的景点。以上就是我们这集介绍的景点到这里，希望你会喜欢咯，记得继续收看下集。